很多人都希望通过调整家里的风水来帮助家人及自己来提升财运、官运、健康运等，普通人最关心的当然就是财运了。如果通过调整风水来提升财运，是很多人学风水的初衷。古人言，福地福人居，福人居福地。许多人素来很重视风水，家里的一景一物，一切的摆设都很考究方位，是否符合好风水、好地理，都得请人来勘察一番。其实对家里最不利的风水就是乱。01大门一定要保持干净，阳宅首重大门，以大门为气口也。大门是家居运气的咽喉要道，是吉气、财气、福气、煞气的进出之地。在家居风水学中，大门的风水尤为重要，门在风水学上占的比例非常高，玄学家很重视大门。大门是住宅之入气位，吉凶二气都从大门进入室内，而因为风水是探求气场的一门学问，门就是吉凶二气的入口。原则上，家中不可以无床缺灶，但也不可以无门。大门既为纳气之口，就应该保持通顺，不宜有杂物堆积，会阻碍气运出入。一现代住宅中，人们习惯在入户门内放置鞋柜，以方便出入换鞋。如果不及时整理，一进门就看到一大堆鞋子，甚至有无处下脚的感觉，肯定会让心情瞬间不好，更何谈纳吉。二，有的单元楼里入户门内外有较狭长的走廊或过道，又无窗户通风透光，使门口昏暗阴沉，会导致上好的气运很难进入，家人容易生病。三，传统庭院式住宅经常会设置门楼，人们为了贪图便利而在门楼内堆放杂物，甚至将其变成车库，严重堵塞气口，会导致家中死气沉沉，交友与社交不畅。02厕所一定要保持干净，厕所是人们常出入的地方，厕所的风水很重要，直接影响人们的身体健康，应该加以重视。首先，厕所必须干干净净，不能乱七八糟的摆放东西，否则不利家人健康。走进一家人的厕所，就可以知道他们的健康情况。若是污秽不堪，则女人容易有妇科疾病，男人有男科疾病。厕所一定不能有异味，若是有异臭之味，对家人健康不利，也影响家庭的财运。厕所不能正对睡床，泛之夫妻不和睦，或一方容易有外情。有条件的话，洗手间和卫浴间最好分开，厕所是排泄污秽之气的地方，而洗手间是洗掉污秽之尘的地方，若是在一个房间的话，多少会有影响。03厨房一定要保持干净。
细心的朋友一定能察觉到，一般来说，经济条件比较好的家庭并不是全家人一天忙到晚，家里也没空收拾，饭也没空做，只能在外面买着吃。真正财运旺盛的家庭，厨房一定是干干净净的，而且家里也一定经常起火做饭，因为在风水学中，厨房被视为一个家庭的财库，而且也是财神爷最喜欢光顾的地方，所以厨房一定要时刻保持干净。很多家庭都是这样，客厅看起来打扫的还算体面，但是进厨房一看，到处都是油渍，地上的油污长时间不扫已经很难清理，油烟机也被油污包裹得很厚，没法轻易打扫干净。如果你家的厨房长时间不打扫，财神爷来拜访的时候连个下脚的地儿都没有，就别指望财神爷再来光顾了，财运也会慢慢离你而去。另外，除去风水一说，如果将厨房和厕所相对，厕所的严重湿气会影响到厨房橱柜，或许一时间看不出来，但是时间久了，或者说再遇上潮湿天气，就会有明显的反应了。